打电话干啥呀？我车胎好像扎了，这咋整啊？车胎扎了找我有啥用啊？找备胎呀！找了，给他打电话没接。我是你车里的备胎。这你都知道？这叫姐。姐，你给我等着！备胎在后备箱里呢。啥都瞒不了你呀！关键这后备箱这宝贝儿他哪会修车呀？人家忙着喝奶茶呢还。你是不是？你等你回来的，是你回来了。完了，我媳妇不让回家了。刚回不回呗？去我家。去你家干啥？去我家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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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家。去我家。去我家。去我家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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